于是我玩起了音乐，想要找到自我，可我不自觉，失败只能阴谋。每个人都对我说，会好起来的哥们，已经失去失望太多，不想再去多太多。时间快没有，不想找借口，你们骂我认真，那就骂我不难受。我一无追求，思绪都没有，从这层楼掉下去或许会好受。我想到天空，感受到心动，闭上上眼睛，好像就一直在启动。双脚跳起来，感受这微风，88楼公寓是我找到自我，是带上一个人抬头换月光的落魄。在深夜的笼罩下找自己的过错，亲手将自己的未来给掩埋与懦弱。习惯了拥有很多可能，习惯于错过，痛苦现在给我留下一道疤痕。以前总受伤却梦没想过伤人，因为胆小而将伤势的一切我多么狼狈。多么狼狈，模样就像进了干破窗。